请收看慧律法师佛学讲座。死亡历程，人体由地水火风四大元素所构成的这个称为内四大，因为范围比较少，以其遍满大千世界那么这个讲起来还要加借因缘显现这才叫做正确，因为它还有虚空也就是说内四大是五阴身，外四大是山河大地，但是这个都必须借重因缘才能够显现在楞严经讲叫做寻业发现双人旁一个矛盾的盾依循着你的业力去发现种种的缘起法。那么缘起就是你的业力，譬如说鱼生长在水中，捞起来它离开那个环境就死亡。人类离开了陆地进入外太空也没有办法生存，离开了空气水也没办法生存，把人放到水中也没办法活，这就是一种固定的一种因缘的阅历，没办法改变。所以说叫做四大，内四大是五阴身，外四大是山河大地，但是都必须借重着因缘才能够显现加这个几个字才圆满，并不是说遍满大千世界意思就是要借着因缘。说我们人的色身坚固的部分比如说肌肉啦、骨骼啦，这个属于地这个是比较粗犷的来分析。精液血液或者是尿液啦，属于水。那我们的体温呢，就是属于火；呼吸呢，就属于风。我们命中之际四大随之分解，其次第如下。一开始我们人的死亡，第一个最先消失的分解的第一个就是地大全身不能动弹无力，病则两颊深陷。而且一个濒临死亡的人，他这个就肉肌肉就没办法就整个收缩了，凹陷下去因为血液不能灌畅，所以脸色就会变得苍白。而齿现斑点最重要，这个斑点就是开始出现这个牙齿的颜色不均匀叫做齿现斑点。这个斑点就是它的濒临死亡人的牙齿这颜色分布已经开始不均匀了这个筋肉就颤动，筋肉颤动就发抖了，手足抽搐抽搐是抽筋发抖抖动不管你采取任何的姿势皆不是，因为太痛苦了这个我们得过大病的人都体会得出来。就像我们这个师父这个痉挛胃肠痉挛不管你用任何的姿势都没办法动那个痛的就叫做寸步难行，痛过了人就知道。西医叫做
这个肠炎，中医叫做肠寒，肠寒，这个体质啊不好的人，而且有一点是半先天性的，所以那个痛起来啊，就知道任何姿势都痛苦的。何况这个临命终的人，这双眼呢是难以合上就盖上盖不起来，或者是睁开都没办法，全身无力，压力来自于四面，从4个角度而来，全身遍及全身的每一个毛孔，乃至于五脏六腑，感觉像被一座高山压扁了，慢慢的好像要沉没这个海底。心事因为本来是很正常的活动这一下子整个这个色身变着没有力量，而且压力，这整个人的心事控制不住。平常没有修持，稍微有一点定力的，到这个时候就叫苦连天了。所以说这个了生死它是真功夫不是呼呼口号而已。心事因激动以至于错乱，这百般的痛苦之下，看你佛念的出来念不出来，那么随即就是接着呢就陷入昏迷，地大快解散了。这个是表示色蕴正行分解正行分解，全身首先动弹不得。这个地大慢慢的就力量没有了，全身无力了，再来剩下接着就是水大出现了。这个地大的能力消融，因为两手不能动了，两脚不能动了，肌肉经脉通通不能动了，五脏六腑整个接近停止了，地大失去作用了。这个地大的能力消融就是消失了。再来接着就水大能力就越显了地大消失，水大出现并着所见的这个闪闪发光之幻觉地大不能动了，剩下就是水出现了就水的幻象第二，这水大全身就像浸在这个水中，寒气逼人，既能既湿而且能透至内脏骨髓，外在暖气也是没有办法驱寒。那么这种情形，生过大病的人都知道，内在如果没有体温，外在不管你加几件衣服都没有办法保暖，没办法。生过病的人都知道。那么一个身体健康的人，他从身体内自己发出热气，他冬天都可以穿一个短袖的，很迷人的，冬天穿短袖的。我们到国外去也是一样，台湾去大件小件的，这国外女孩子背个背包穿短袖的，很闹鬼的，才10几岁，看小女孩穿短袖的，这个色身怎么会差那么多？而且台湾吃的特别好，那个国外他们吃的又不是很好，他们就是沙拉、生菜、汉堡，咖啡、牛奶，牛奶就是牛奶了，就喝这种东西，他们那种身体是棒的，没话讲。我们的台湾人就是吃的很多但是好像也都全部拉掉，没什么吸收的样子。可是他们这个外国人都重视什么？重视运动。你到国外去，每一个人都运动，骑车、冲浪、划船、跑步、
慢跑啊，或者是买一些机械。外国人每一个人通通做运动，每一个人没有一个人不做运动的，所以他们吃下去啊，运动、消化、吸收啊，有正常的循环系统。底下说呀既施且能透至内脏的骨髓，外在的暖气啊没有办法呀驱寒啊，从里面呢寒气啊出来，外面的暖气没有用，因为色身内的液体啊失控啊，因为这个我们的肌肉五脏六腑整个失控，接着就掉眼泪啦啊，流涎啦，涎就是口水啦，流鼻涕啦，或者是大小便不能控制，乃至于排泄失禁等情形，慢慢的眼睛就干了，没有水分，口渴了也没有水分，这个唇舌呀它没有力量了，所以就下垂。鼻腔啊塌陷了，鼻腔就是这里这里，你看一个王者他就没有这样的肉啊鼓起来，他就是像我们这样鼓起来，他就是就这样下陷，鼻腔塌陷。呼吸急促其接受力减弱，就是对外境的感受力，他一直内在一直痛苦啊，外在什么他都不在意了什么金钱啦，如果再加上执着儿女那就更痛苦了，自身呢自顾不暇了这个时候苦热寒热寒热感交替出现，其实根本就没有所谓的乐，这个乐就是苦暂时休息一下的错觉，就是比那个极端的痛苦暂时休息一下，这个时候没有乐可说，除非你有宗教信仰的人，他内心充满着希望，希望是所有一切人的心力的原动力。人类因为有希望而活着，修行人也因为有希望而开大智慧所以说苦乐寒热感交替出现，其实那个乐根本不存在，那是短暂的停止痛苦，就极端的苦，比如说我肚子痛得不得了现在暂时比较没有那么痛，而且已经很好了，是那种乐。心事因而模糊，因为受肉体束缚开始紧张，挫败感油然而生。什么叫挫败感？人呢都会有一种自负，健康的时候比如说他的事业企业他的名气达得很响亮就是这样子，因此就油然而生了挫败感。还是我一代的枭雄或者一代的英雄，今天怎么弄得这么的痛苦快死掉了就是那个是严重的挫败感。所以我们要把那个自尊心那个假的这个面子问题抛开来。临命终不需要挣扎，我们本来就是很平凡的人14页这个是表示受孕正行分解，受孕必须靠这个色身的神经系统所以是受孕那么神经系统必须靠氧气的输送，氧气必须靠血液，这个时候血液停止了，感受也几乎完全断除唯苦无乐。为什么唯苦无乐因为这个心思杂乱了，当然不能运作他的觉受
这个是表示受印的正行分解，水大就摄入火大，地大消失了，水大消失了，再来就是火大也就是水大能力消失，就是由火大，剩下就是温度了那么有火大支撑的意思，湿寒感既感觉既湿很湿透透的又很寒冷的这种感觉，逐渐的被这个火取代，这火焰燃烧是灼热感取代。这个时候病者的心中所见的是烟雾弥漫的漩涡，烟雾弥漫的漩涡因为意识无法控制，所以感觉这种幻觉为什么会变成烟雾的弥漫因为整个意识已经模糊掉了，而且神识还没有摆脱这个色身第三是火大，病者的生理机能都已经退失了，全身肉体不能动，经脉不能动接着全身的血液尿液唾液也失控，整个接受就停止，剩下就温度而已最后就是呼吸所以这病者生理机能都已经退失，痛苦增剧，骤感烈火焚身那么这个筋骨肌肉因为剧痛开始僵硬，使人的尸体也开始僵硬，满脸通红面部灼热，出息多于入息这个我们去助念的最清楚使人的呼吸，如果我来模仿最清楚的他就这样子出息就入息一点点，出息就是这样子，出去很多，吸进来一点点就是要等回因为我们看过几百个人就是这样子以后我们将来还是要经过这一关的。有的人长得很大长得很大一生一世恶业造得很重的人心事时而清醒，时而混乱一直在挣扎着，甚至无法认出身旁的亲友说一个比较泄气的我们以前去看一个所谓的高僧大德出家众，他赤血写地藏经，对佛很恭敬，也是道场是住持，而且也是生病很重我们去看他就哭了，他说这个时候完全使不上力，他说广化老和尚就说某某大师你放下念佛他就一直掉眼泪，他说使不上力，念不出来，那个痛苦那个临命中那种痛苦那种挣扎平常是每天一天到晚阿弥陀阿弥陀阿弥陀，那就是使不上力痛苦挣扎那是不是大家都这样子呢？不见得。我们看广化老和尚的临命中，那多自在呢，那才不是这样子的才不是这样的他就是坐着就念佛四周的文档
莲花，青色莲花的香味。他就是本来躺着，他说你不要给我弄躺着，他开刀开了，甚至你帮我弄起来，坐着，他坐在藤椅上就坐着。我去看他最后一念，他头，因为他头本来就这样子呢，就是念佛，就坐着往生。他才没有像我们去看的这个所谓高深大德，所以我跟他讲名气大没有用，知名度高也没有用。这临命中他是真功夫，是真正的功夫。要出名太简单了。那我现在随便办一个活动，弄一个1000万电视广告，明天全台湾省都认识我，就很出名了。出名没有用。这修行，这广化老和尚为什么临命中这么自在？他就叫做扎实。每天的功课定了，就是很扎实。弥陀经念7遍，这个大悲咒念几遍，佛号绝对不断。碰到人就劝人家念佛，一心一意求生极乐世界，没有第二个念头。他每次开刀，我说呀，师父你开刀辛苦了。他说这个小事情，地狱比这个苦太多了。他全身痛苦的这样一直发抖，那饭端过来都放不下。哎呀，那师父你现在辛苦他说这个不算什么只要不下地狱就麻烦大了下地狱就麻烦大了，下地狱比这个苦1000倍10000倍的，那这个苦受得了。你看多么有勇气的人拖着一个病累的色身一样是那种坚定的往生的意志，那这就值得我们赞叹了。所以佛法到最后胜利的人还是坚定意志的人胜利。底下甚至没有办法认出身旁的亲友就像我去看的这个所谓的高僧大德，我们也不能讲人家的名字我看了后来也没往生，你一定没往生的那知名度很够的，那我们也不能说说一个比较漏气的话，就是连出家人不用功都不能保险他有没有往生那我看是没有。他平常就是也都是喜欢展示表现得很有修持，到最后临命中完全派不上用场。打脸充胖没有用，专做表面功夫也没有用，唬人也没有用。名气可以唬人，学历可以唬人，对于死生的降临一点都没有什么帮忙。所以奉劝大家老老实实的来持咒念佛，全力以赴，坚定意志，不管你多大的逆境，多大的痛苦，都不能用自杀来解决，千万不要自杀，也不要被这个病苦转了，失去我们念佛的正念，求生极乐世界的正念，拥有这样的一个坚定的信念型，往生极乐世界胜剑在握。不要做表面的功夫，千万不要做那种表面的功夫。底下因此即火大支撑意识的功能易行减退。火大支撑意识的功能慢慢的减退，逐渐由风大支撑意识，最后呢四肢发冷温度没了体温就降低了。为什么判断一个死人真正的死亡，除了呼吸停止，还要全身的体温都降低中至心脏温度变冷了，病者心中所见为红色火花闪烁于露天大火上
整个虚空天空都是闪烁着，像萤火虫飞舞一样啊，一点的光，阳气快用完了。第四，风大，病者的呼吸急促费力，呼吸长，呼气长，吸气短，就吐气很长，吸进来，这个台湾话叫做唰来，就是这样。我的学得很像。如果你没看过临命终，我至少助念过300个人以上，就是像师父这样子就是很痛苦真的，双眼就上翻了，生平经历就像影片重现眼前了，全身就无法动弹了，好像遭到烈风吹刮，翠为围城心中所见为红灯或红色的火炬等到最后的3次呼气以后呼吸就停止了，这个就是医学上所谓的死亡。然其神识尚未完全脱离色身，这神识就是指最后的第8意识。这个时候眼耳鼻舌身意几乎没什么作用了，剩下第7意识第8意识了，维系意识在支撑这个色身。知举数例以供参考。实例一，芭芭拉哈里斯我因为背部脊椎障碍接受这个手术，手术完了，全身被固定在电动旋转床上那个医学上它会旋转的2日后血压骤降到30以下，这个时候血压到30以下几乎都没有生命迹象这朦胧当中就听到周围一片混乱医护人员在忙乱当中就进行急救措施，这急救他听得很清楚我因为饱受病苦因此就大喊着不要管我，让我死了吧因为太痛苦了，随即就昏迷。当天晚上我睁开双眼，发现置身在医院的大厅，灵魂跑出来了，将死未死灵魂先出，色身先出。天花板上的扩音器横在眼前，天花板上本来很高了，怎么可能横在眼前？那个就是神识已经出来了，痛苦的离开了身体了。低头一看，自己正漂浮于半空中。回到病房，看到自己的色身躺卧电动旋转床上，插满了管子，看起来多痛苦佛教比较聪明，看不对劲就运回来，就开始助念了，免受这个痛苦。忽然周遭就变暗，有人拉起了我的手，靠近一看，竟然是14年前过世的祖母。在这里我要告诉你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如果他祖母是30岁往生，他跟他祖母见面的时候，他如果是50岁他祖母有的33岁就做祖母了或者35岁，他如果祖母35岁往生，他刚出世没看到但是当他临命终的时候，他已经50岁了
他的祖母来看他，他祖母比他更年轻，他祖母比他更年轻啊。当然，他祖母的这个神识靠过来的时候，他会告诉他：“孙子，我是你的奶奶。”他一看啊，我奶奶怎么比我更年轻？是的，就前世的，也就是他祖母还没过世的时候，就是这么年轻，35岁就断气了，就过世了。嘿，他的祖母会来接你这个孙子，35岁而已。这个如果他50岁死了，他一看，问阿嬷比我还少年。人死的时候一直保持最后的那一个脸，所以死人要化妆，说实在话也有他一点点道理。人是死要面子一定要化妆，化妆。那只没有学佛的人，化妆。祖孙两人不需要语言就可以彼此了解，就像心电感应所以说神识出来不需要透过人类的这项的语言只要透过以心跟心来沟通，隙一间周围就渐渐的亮起来，黑墙般的物体笼罩着我，开始就激烈的回转。因为这个四大跟这个神识那么要分散跟这个执着的在挣扎，所以的激烈的回转，里面发出金光，而且越来越强。最后将我团团围住，和风许吹低沉的嗡嗡声阵阵传来。祖母已经不知去向，我也回到自己的色身。死期还没有到底下这1周以后，我又再度的发生了灵魂脱体的现象。当时候自己就像置身在巨大的肥皂泡中，黑暗中无数的泡泡从四周飘来，每个泡泡里是不同时期的自我，因为意识的影现，影现出来这万法是唯心所造，我的一生圈在数不尽的泡泡里。此际我感觉到神就在我的身边，我本是无生论者，那是无形的，只能说是一种能量或者是一种力量。从泡泡中我再次体验自己的人生，旁观的我只是以意识形态存在，无所谓形体，没有色身。我又溜进了护理站洗衣间，神识也飘到这洗衣间，看到我不剩尿丝的垫子在干衣机里面旋转，就是我们的纸尿布了。这个台湾那个纸尿布命得很好，包大人不是包小孩的，专门包大人的，这个头脑是真的很好，命这个名字又命得很好，包大人我跟大陆的一个徒弟讲，台湾有个包大人，他说包青天，我说不是，是专门包那个大人的他也电话笑得半死，在大陆没听过包大人这个纸尿布，不是包小孩的。原来这个护士没有经过清洗就直接烘干那个味道真是这个护士也实在是扁断如果是让我活过来，我就马上立刻开除这2个护士你想看尿尿然后没有清洗就直接烘干，那就像咸鱼的味道那怎么能闻？是不是
有一层像悬疑的味道啊。两名护士啊正在谈论我的病情，我才知道啊，腰间到胸前的这个石膏啊，要6个月才能拆除。但是医护人员为了安慰我，都骗我说只要6周就可以拆除。哎呀，听到这里啊，我便回到病房啊，进入自己体内。后来我把石膏跟这个垫子的事告诉那2名护士啊，他们都吓得目瞪口呆，就说奇怪，你怎么会知道？说我已经重复的告诉你啊，不要在死人身旁讲那一些对死人不利的话，包括那一些你去坟墓不要乱讲话。真的到坟墓旁边都不能乱讲话。你不要以为夸大口到坟墓或者是在这个死人旁边这世界哪里有鬼？有鬼你要找我算账好了。有鬼跟着我来，你的麻烦很大了，真的全山的鬼都听得到，好就找你，真的你就会很麻烦像我每次，我这个人是很信邪的我在美容雷音寺的时候那晚上睡觉地下地藏殿嘛，它这个阴阳不分呢，这个地藏殿的纳古塔本来要建离开这个疗房，它不是，它利用山的区域下一层就建着这个纳古塔人就睡在纳古塔上一层。那有一个房间一进去每个人都被掐我是不晓得。那刚被广化老和尚派去的时候，就睡在地藏殿隔壁。那2个男的很凶你不晓得多凶，来的时候就一直压着我，睡不着也很清楚的。我也跟他讲我说老和尚派我来，我跟你无冤无仇，你一直掐什么东西？那时候不晓得有这个咒轮，对，掐着先醒过来冒汗。刚刚派来嘛，要不然就在这里再委屈一下，再继续睡。他不给你睡，又再继续掐，就是继续掐。所以这个很可怕的阴界的你拿他没办法，你看不到他。后来我就去纳古塔跟他讲我后来广化老和尚派我做住持我说我现在是住持很大如果你像你这样的话我不放猛山给你吃你不要找我麻烦最重要不要给我惊到。这个惊到我如果住持绕跑了，这里就没人了，剩下这刚来的没什么人了，不要给我惊到这样子。有效。这死人这鬼魂也很好商讨。从此以后就不来找麻烦了。这个鬼有时候你跟他讲一讲，有时候讲得通，有时候是讲不通，讲不通。我每次都告诉他，我很怕鬼我很怕，你不要来找我麻烦了。这个鬼跟人一样你越不怕夸大口，他越找你麻烦。你要装作我好怕这样子。他不找你麻烦。要装的，我好怕有怕对不对？你要帮忙，我不要找我麻烦。是不是实例2，菲利斯爱德华的濒死体验是遇见死去的亲友，其中包括素未谋面的祖父，还见到耶稣。我们互相拥抱，拍拍肩膀，相视而笑，然后他就在瞬间消失。接着我开始人生的回顾。爱德华另一次经验则是感觉自己漂浮在宇宙间，除了我还有许多不同国度不同人种的人，该处完全没有时间跟空间的感觉，因为它是另一个次元的世界，没有上下，
也没有左右前后之分啊，因为不是物质世界了，也没有过去和未来，因为是在脱离时空的永恒当中。实力上，北肯塔基大学艺术学院院长啊，怀德斯东啊，不是沙朗史东啊哈，怀德斯东，我也是无神论者，只相信眼睛所见的事物，并且极端的自我主义。什么叫自我主义呢？就是自己认为很行，看到什么以自己的观感、主观意识下定论、下断言。西元1985年6月1日，因为12指肠穿孔而住院，在等候开刀的时候，这个剧痛难忍而昏迷。有痛过人都知道啊，那可实在是没办法形容。我这个急性肠炎啊，就体会的那种痛的没办法忍了，就是连跨一步都没办法，没办法，一步都没办法，连站起来都没办法，那个只能抱着肚子，就是不管你用什么姿势都没办法。所以这个剧痛我们试过啊，还有那个牙齿的剧痛哦，不过牙齿的剧痛啊，还稍微还可以忍一点哦。这个肠子痉挛，这个没办法，整个人呢快死掉。你就说，哎呀，师父，你能不能形容一下？我只能形容，就是说，这个肠子就像被一个绳子捆住，然后右边一个大力士，左边一个大力士，两个人往外一直拉着你的肠子啊。哦，那个痛的实在是没办法形容，不晓得用什么语言来形容肠子啊。这个剧痛难忍而昏迷，等睁开了眼睛，发现自己站在床边昏了，神识脱离，色身就像卧于病床。我极度的不高兴，原以为死后一了百了，俱料岂料既能看见东西，也听得到音声，连自己站在地板上的感觉也十分的清晰。伸手去摸床上自己的尸体啊，也有触感。那时候还没回魂呢。乃至病房里的味道、空气中的气息全然存在。我们一定要记住，刚断气或是重度昏迷、神识脱离的时候，跟我们现实的世界是一模一样的。我们已经重复讲过了，刚断气或者是重度昏迷，因而神识灵魂脱离出来的时候，看自己这时候的世界是跟我们的现实世界是一模一样的。我就向妻子吼道：这是怎么回事啊？我快疯了啊，愤怒了。但是妻子却毫无反应，因为频率不相同，一个是鬼魂一个是神识，一个是肉体，那根本没办法反应来。我又对妻子身旁的有人怒吼这是怎么回事啊？我快疯了！我的对方也毫无反应，一点反应都没有这个时候门外有人唤我，门外有人叫我了，一看都是素未谋面的，连见过面都没有的。我听从陌生人的指示随他们去吧。室外这个雾气弥漫，而且越来越浓，阴间的景象就是这样。阴间的景象我形容给你听我所看过的经典阴间的景象，这个太阳余光一点点，就像下大雨完了以后，在森林里面
剩下雾气，而且光线没有，一点点的光线，阴森森的阴森森的，走路不着地的，就是这种气氛，就是阴间的气氛，所以说这个一个人啊，最好不要常常说我一个人去探险古庙森林或者是无人道的地方，最好不要逞这个匹夫之勇，这个没什么意思的这个都是阴间跟阳间的交界处，或者是刑场，阴间的刑场的地方就像这个经典里面讲的森林古庙古井山谷或者是这个火山火山也是地狱的炼场，在人类看来它就是有形的，可是在这个鬼魂在受苦的地方它却是火山口底下所以室外的雾气弥漫，而且是越来越浓途中我屡屡问及说要带我去哪里他们都不回答，只是说到时候你就知道，走快一点。大概走了几十英里雾气完全笼罩四周伸手不见五指，就阴气就越来越重了，阴间的越来越重了。我不安又疲倦，遂站在原地不动，比及对我拳打脚踢撕裂我的皮肤。记住阴间是随业显现的，没有什么道理可说的，没有什么道理可说的，就像畜生道一样，很多也没有道理可说的。老虎为什么要吃绵羊没有什么道理可说，它要活下去它要生存蛇怎么吃这些青蛙它要活下去对吧？你总不能叫老虎吃草吃树你听过有吃素的老虎吗？山土里面没有什么道理可说的，没有什么道理可说，阴间也是没有什么道理可说的。生存它就是残酷，与其说生存残酷，不如说业力本身就是很残酷的，业力本身就是很残酷，就像我们人间一样的强有力的人奸猾狡诈的人，伤害善良的人，他不跟你讲道理的，他不会跟你讲道理的。阴间也是这样，放大的拳打脚踢撕裂你的皮肤，他有什么道理可说？没有。你讲讲理讲理是我们人间善良的人也讲所以那些违背法律不讲道理的人为什么死后几乎很少人在做人，因为都不讲道理这人武伦刚强，他讲道理，心性善良的人，他可以重复在做人讲理的人他才做人那么世界上的这个人的坏人一大堆，黑的讲白的，白的讲黑的，欺负人然后说人家欺负他，这都是颠倒的。为什么掩饰自己欺负仗势欺人？这是世间，你要记住，这世间有很多的无奈，没有什么道理可说，你一定要去接受它，去消化它，没什么道理可说。真的，我们活到今天的几十岁，还不能体悟到这个娑婆世界的残酷的现实，那么你就不是一个觉悟的人，不是一个觉悟的人。很多事情你越讨论就越气不必讨论就接受它，这个就是业力，没办法。要不然就我欠你的，我欠你的，没办法世间人也很生气，是不是很生气，没办法，没办法。那像美国人呢，这也是这样子的一个人做股票输了，股票大跌拿个冲锋枪去扫射，那个这股票市场就连扫几个，在外面再扫，总共死了10几个。那什么道理可说？
他输股票，他一生气，机枪拿起来就扫射。所以这个美国枪支不管制也是很可怕的，很可怕的。台湾还好一点，有抓到枪支啊，没有像美国发生那种事情哦，那太可怕了。这扫射啊，那已经几次了，在美国发生了。所以我们说比及对我拳打脚踢，撕裂我的皮肤，啃噬我的肌肉没什么道理可说，因为它是他的业力。我寡不抵众终被按倒在地我不由自主地向神祈祷。就是这一段最精彩的就是这里，向神祈祷。我们再看下去，我再告诉你我的心得。彼等竟消逝无踪。你看，一念之间向神祈祷，痛苦到极端向神祈祷，恶人就没有了。慢慢看下去这精彩的就出现了。这远处出现一个光点，而且越来越亮，将我围住，缓缓上升，升天了上升往天一直升上升起来。刚才打到的伤痕也完全不见了，因为它不是肉体在座诸位，你想想看，这一点我就可以断定，在座诸位只要一念之间坚信净土是决定往生极乐世界。我们现在来做比较，神比佛差得太远了。神的能力比佛的能力百千万不及一分，向神祈祷他还会现前。再来我们看这个人，他脾气不好，向妻子怒吼，贪嗔痴不除。第一个他有老婆，第二个贪嗔痴不除，第三他绝对没吃素，第四他一定不是修行人。在极大的痛苦他向神祈祷，神都显现出来，一念之间所以我在这里就可以下一个很肯定的断言，在座诸位往生一定没有问题，100%万没有问题。为什么叫100%？你看这个就知道。临命终的时候，我们能够坚信净土，一句阿弥陀佛，人家说10念往生不用1念就可以，在这里不是吗？我不由自主地向神祈祷，这才1念之间而已神呢，救救我，那么恶相就消失无踪。我一直重复的告诉诸位，你不要一直觉得你恶业很重。那么你像这个凡夫，他有老婆，不吃素，不修行那么临命中恶相也现前，一念之间祈祷神也来。那想到佛的能力，那比这个神的100千万倍的能力何止是你这个一般的神，或者是基督教天主教讲的上帝可以比拟的佛菩萨的威德力是法界的。所以在座诸位看到这个这个实力我们真的很安慰坚定意志，一定往生，一点都不困难。底下说前方出现了许多星星，我们相互的致意，不需要语言，以心定感应即可交谈。接着开始回顾我此生所作所为，一切皆依序出现了，所有行为皆被提出讨论，结论为我必须回到地面上，经过一番的争执，我只得同意。睁开眼睛的时候，医护人员已经开始为手术做准备了。上述诸例之共同点是在濒死的状态当中，
皆曾经历生命的回顾，所以一生所作所为，在临终时将一一浮现，可由此得证明。